大家好，韩总。结束紧凑的洛杉矶行程，韩国瑜、李佳芬现身机场，准备前往下一站圣荷西。的行程到底准备的怎么样？一样。全力以赴，狮子搏兔。面露疲态但捕捉到上飞机的韩国瑜没有补眠，而是戴起耳机看影片，嘴角更是完全藏不住笑容。为什么笑得这么开心？没有看到你们开心啊。而且这里天气非常温暖啊。被抓到偷笑的韩市长承认，原来在看自己前一天在招商会议上大展歌喉唱山歌的中天新闻片段。在看他那个我是唱歌，你唱歌的影片，你自己唱歌。对，是那个招商会议在唱歌。我没看到那个新闻，刚才看。不仅看影片，要在史丹佛演讲的全英演讲稿也是随身带着练习。而这次夫妇俩搭乘美国国内航空，还受到特别欢迎。We'd like to welcome a very special passenger of today's flight, Mr. Han. We wish you the best.机上广播开头就先介绍贵宾韩国瑜，显示最高礼遇的对待。另外，大家关心的还有李佳芬的身体状况。我们今天佳芬姐不是有晕机吗？然后呢，我们就准备了一些精油，希望能够帮助她。也准备了酸梅万精油，正因上次李佳芬波士顿飞往洛杉矶时座椅不合适，发生晕机情况。It's OK。这次不用90度坐一个小时。李佳芬一如往常展现清明笑容，直说没事。超高人气夫妻前往圣荷西，继续为高雄冲刺。记者林正彦、王淑红，洛杉矶报道。